画什么呀？大慧你就知道了。阿弟他也知道了。什么字啊？陈老师，陈老师。啥呀？陈老师。怎么了？我不是陈老师，我叫张老师。OK， 不好意思，我错。我晕。张琪老师是长长的头发，张雨龙老师的头发是短短的。还有两位老师呢？哼，我猜不到了。你是小张老师吧？啊？你是小张老师吧？小什么？小张老师。对，大家好，我今天呢来教大家那个美术的。